你们嫁给我吗？嫁给他。我愿意。希望他可以哭得很丑。干妈要结婚了，干妈要幸福啦、啊！很紧张。越紧张，我觉得现在很紧张，因为我准备了半年，我希望会成功，就这样。竟是我们相隔着一个街角，这么久了，我还是可以看到感觉，得到你对我的照顾。不必，我们当然会成为好朋友。过去我们互相关心了好多年，但是言语无法形容我们之间的默契。替你开心，赶快答应他吧，赶快让少义来当我的姐夫哦。最重要的是答应他。哦，哎呦！加油！因为我答应过说要给你一个很棒的求婚，不管个性、价值观，还是家庭生活上，我一定会做到你理想中的100分。李佩欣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考虑一下，再搓出来是什么？喵死！我连紧张我的脸还在抖。